义哦，啊，这个定义呢叫做 nested intervals。好，中文叫做区间套。好，这个叫区间，可以吗？区间好。那 nest 就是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 nested intervals 就是越来越小的一串区间。简单的说，好，a sequence of intervals。好，假设你有一串区间，什么叫区间呢？区间知道吗？区间就是大于或大于等于某个数，然后小于或小于等于某个数，这种集合叫做一个区间。那我们也允许它是无穷的，比如说它就是大于等于3，那右边不管也可以，那就叫一个区间，可以吗？好，反正不管，只要你有一堆区间，只要你有一堆区间，好，我们说它是呢。我们说它构成一序列的区间套，好。如果它满足以下这个条件，这个条件也非常简单。第一个区间一定要包含有第二个区间，第二个区间就要包含有第三个区间，要这样。好，如果这个成立的话，我们就说它叫做区间套。所以它的感觉就是，一开始有一个家伙，再来下一个要在它的里头，然后再来下一个要在它的里头，就像外面的是里面的鸟巢一样，就一个一个套进去，叫区间套。好。这样的东西叫区间套。那特别注意，我这边讲到的区间哈，我们这边讲到的区间，指的多半都是非空的，好不好？好，可能会像这样 A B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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好，这种样子的东西，我们一律都假设 A 小于 B。为了方便，好不好？为了方便，我假设 A 小于 B， 好。那好了，你包含等号，等号是给这几个用的。这个可以，对，这个可以。我看看哦，小于 A 大于没有？好。这种情况是允许 A 小于等于 B 的，好，等号成立。其他三个不要，好，可以吗？我们做个约定啊，不然的话就要出现空的区间，也可以啊，好，那你自己假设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说啊，假设我有个区间套，好，区间就是讲这样的东西，你会自然想要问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是说呢，既然它一层又一层的套在里面，那它们会不会有共同的交点？你把所有的区间拿来教，可以吗？这个符号好，就是说你要考虑按照它的定义，它的定义就是所有那种实数，它必须要满足对任何的 n， 我这个实数都要调在 in 里面，可以吗？定义是这样啊。请问你它是不是非空的呢？可以吗？好，我先问你哦，假设这每个区间都是非空的 ，I1 当然是非空的，那 I1 加 I2 呢？当然还是非空，因为那就是 I2， 对不对？那 I1 加 I2 加 I3 呢 ？I3 当然也是非空的，对吧？所以你交到有限多次都是非空的。那我们的问题是说，如果我要求要看全部的共同元素是不是非空的，有人说不一定。好，如果你觉得不一定，要举个例子。你有没有个例子？是满足区间套性质，区间套，但是交到最后就没东西。n 分之一，然后呢 ？n 分之一什么？0，然后取开区间比区间，开区间。好，你就取0跟 n 分之一，对不对？这叫 in， 可以吗？这就是一个例子。好 ，n 越大，这个区间就越短，对不对？越来越短，可以吗？它们的共同交集是什么？可以有数字吗？不可以，因为你任给一个实数，
它若比0小，本来就不在里面，对不对？它比0也不在里面，它比0大呢？阿基米德性质告诉你，只要 n 够大 ，n 分之一就会跑到它的左边了，就可以把它隔绝在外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串区间的交集就没东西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问题虽然这个例子看起来很简单，很有趣的是，我问很多人，第一次学的人，他的直觉反应都是觉得会有交集。原因是什么？因为你直觉上就觉得这样一直套到后来就会套到一个东西。这再次给你看到就是直觉是不能够轻易相信的，你要去分析它。那从定义来看，很明显的这个例子就是不会有交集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会想要问一个问题啊？什么时候会有交集？什么时候会有交集？所以我们来讲一个定理。好，这个定理呢叫做 theorem of nested intervals。区间套定理，中文叫区间套定理。它是这么说的，他说呢，如果 in 等于 an bn， 好，这是一个有界区间套，这是实数，好，假设它们是 nested， 有界 B 区间，可以吗？这两个都是实数，好，一个有界 B 区间，然后一直往中间靠，好，那结论就是这个交集会是非空的。可以吗？只要是有界 B 区间去套，就会交出非空的东西。刚才那个呢？刚才那个例子就不是有界的，不是 B 区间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0、1是开区间嘛，所以套到最后没东西。你可不可以举一个例子是 B 的，但是不是有界的，但是套不到东西的 ？n 到无限大，对不对？你可以考虑大于等于 n 的数字。大于等于1的，大于等于2的，大于等于3的，你发现这个几何一直往右跑，对不对？最后它没有套到任何东西，好，所以有界跟 B 两件事情在这里都是很需要的。那他告诉你说，反过来居然就对了，只要有界 B 一定会对，好，好，来我们来证明这件事哦，好，这个区间的性质。我们所有谈这些事情呢，都是实数的一些细微的、很基本的小性质，那它们都很重要，都会被用在很多地方。我们来证明它。我要证明，你想一下，我要证明这个集合是非空的，对不对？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先想一想。这个 x 掉在这个集合里面，按照定义，对不对？按照定义什么意思？就是它掉在每一个人里面，对吧？就是对每个 n， 这个 x 都要掉在 in 里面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是这么一回事。可是后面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就是 x 一定要大于等于 an， 小于等于 bn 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换句话说，什么样的元素可以掉在这些区间套里头呢？这一堆区间里头呢，只有那种 x 它要比所有的 an 都大，然后比所有的 bn 都小于或等于的，大于等于跟小于等于，这样的 x 就是你要的东西。你的问题是说，它有没有这种 x 啊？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先想一想区间套会告诉你 an 跟 bn 这两串数字有什么样的性质？你注意到 in 包含在 in 加1里头，对不对？这件事情是不是会保证 an 这个序列是递增的，然后 bn 这个序列是递减的，对吧 ？a1 b1 对不对？那下一个在它里面，所以是 a2 b2，那再下来在它里面 a3 b3嘛，所以 a 是一直往中间走 ，b 也是一直往中间走，所以 a 跟 b 两串东西是单调递增跟递减，可以吗？好，那你开始这样想，所以情况是这样，情况就是这是 a1， 这是 b1， 这里可能是 a2， 也可能相等，不知道，这里也是 b2， 可能相等，但是不会跑到右边，一直往中间走。我的目标是要找一个 x 掉在所有的 a 跟 b 的中间，对吧？你觉得啦？你先问一个问题，这个 a 会不会熟练？你觉得 a 会不会熟练 ？a 是一个单调递增数列，对不对？刚才前一个定理告诉你，单调递增数列
只要怎么样就会收敛？有人把它卡住就可以收敛，对不对？有没有人可以把它卡住？谁可以把它卡住？比如说 B1 就可以把它卡住嘛，对不对？为什么 B1 可以把它卡住？你想哦，随便挑一个 A3 好了，对不对？来 ，A3 是不是一定比 B3 小于或等于？小于的，好，那 B3 有没有小于B1？有嘛？所以你任何一个 A， 你就跟它同样标号的 B 来比，然后那个 B 再跟 B1 比就可以了，好。所以明显的，你知道一件事，好 ，B1， 事实上不止 B1， 好，任何一个你跟 B2 比也可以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任何一个 A 一定会小于等于相对应的 B， 但那个 B 一定会小于等于 B2， 可以吗？好，好，所以你知道一件事情，任何的 N 跟 M 好 ，AN 呢一定都是小于等于 BM， 这个一定是对的，一定是对的。A 一定是在 B 的左边 ，B 一定在 A 的右边，最多是这样的。好，那你真的很精确写怎么写呢？很简单，你就选 N 跟 M 里面比较大的那个，好，那它一定会小于等于 A 比较大的那个，可以吗？那它一定会小于等于 B 比较大的那个。可是它一定会小于它，可以吗？原因是因为 A 递增 B 递减嘛，所以只要你变大 ，A 一定会变大，它 B 一定变小。可是同一个标号，它一定比它小，小于或等于，对吧？这样就可以串在一起。好，所以想法是这样，可以吗？都可以写得很精确。好，好，那你开始想哦，我要造这个 x， 大概可以怎么做？你就把这段 A， 因为它已经有上限了，你觉得它应该要收敛，对不对？要收敛，它收敛到的东西。再怎么看，你也觉得它应该要大于等于所有的 A， 对吧？那会不会小于等于所有的 B 呢？好，这个地方哈，给大家做一个小小的习题，小小的习题。好，我等一下再写这个题，我看一下哈，这应该有一个比较直接的讲法，想想看。好，来，先写习题好了。好，如果 AN 它是小于这个，假设极限存在，好，不是，再说一次，好，如果这个等于 L， 这个等于 M， 然后如果对所有的 N，AN 都是小于等于 BN 的话。这两件事情合在一起，就会推得 L 要小于等于 M， 可以吗？好，这是一个习题。习题说，只要一开始的两串数列，它们之间有大小的关系，然后它们都收敛，它们收敛到的结果还是要维持那个关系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要特别提醒你，这个地方如果不写等号是不对的，就是原本的 AN 跟 BN 如果是严格小于极限存在的时候，有可能会等于。最典型的例子 ，n 分之一的极限是0，那0的极限也是0，可是前面都是不相等，但最后极限就相等，可以吗？好，有这么一回事。来，这个习题留给大家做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可以怎么看？我们现在已经知道 ，AN 是递增，然后 bounded from above， 上方被某个 BM 给压制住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取极限的时候，我们令这个 x 就是 AN 的极限。好，那这样一来，x 就必须要小于等于 BN， 对不对？小于等于 BN。好，那另外一方面，很容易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极限它会大于等于 AN， 任何一个 AN。为什么？如果不是的话，你会导出一个矛盾，对不对？如果你的 x 它比某个 AN 还要小，那后面的 AN 更是往右边跑，对不对？没有办法靠近它嘛，会违反那个取 epsilon 之后，P_n 项以后的东西会掉进去那件事情。好，所以你会有这件事。那这样不就证明了这个找到这个 x 吗？因为这个 x 就会介在所有的 A 跟所有的 B 的中间，可以吗？好。这没有什么，它是很合理的，因为你觉得它的极限就应该要满足那个条件，所以最后你就真的验证它会。好，我这个地方写的比较快哈，你有兴趣的话就把它写的更详细一点，就是为什么它会比所有的 A 跟 B 大，你要从定义出发去写。
好不好？好，所以这是区间套。其实如果你现在觉得已经有点吸收不进去了，我告诉你，那个是正常的现象。因为我们今天下午就上了快3个小时的数学课，对不对？这辈子大概很难会连续上3小时的数学课，很难。我都很怀疑你这辈子有没有上过连续3小时的数学课，应该没有，连续3小时没有，更不用说早上还塞了2个小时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要跟大家讲，就是说，这也很不得已，因为我希望最后可以让你们看到一些很不一样的事情，所以就很贪心，想要塞很多东西。那希望你抱持着记得健康的心态就是万一听不太懂，没有关系，你只要听懂多少算多少，这样就好了。还有10分钟所以我再塞一些东西，好不好？再塞一点点，好，所以我们现在知道时数有那么一大串性质了，那些性质呢，你说它清楚，好像也还蛮清楚的，但是说它不清楚，也有些地方没有那么显然，对不对？都需要想一想，让大家回去自己做个练习。我们刚才这个 nested intervals 是讲，只要是有界闭区间，那就会最后有极限，最后这个有焦点，对不对？有焦点。我如果今天不要有界闭区间，我改成开区间，好不好？我如果改成开区间，你会说，这个时候当然就不一定有焦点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刚才举出例子给你看。不过如果你仔细看刚才那个例子，就会发现，那个例子有一个端点是固定的，0是固定的，另外一个 n分之一一直在缩，对不对？如果我要求2个端点都要缩的话，会不会就有极限？会不会就会有焦点？就请你说明，如果 an 它是严格递增的，然后 bn 是严格递减的，这个时候就会有焦点。这是一个小练习，想想看怎么证明。比如说，你可不可以用这个东西来证明它？应该蛮容易的，想一想。